我是瓜皮儿。绿箭侠第2季前情提要：丧钟曾在奥利弗家里布满针孔摄像头，并以一己之力团灭绿箭小队。他的目的是奥利弗失去所有的爱人，如今还准备打造一批米拉库鲁军队，靠武力强占星城。为打败斯莱德，费利西蒂请星辰实验室帮忙研制解药，可危难还是提前发生了。斯莱德活捉奥利弗一家3口，重新上演了小东之死的场景。莫伊拉为保儿女牺牲自己。葬礼那天，除了奥利弗，所有人齐齐到场，没有人知道他去了哪里。此时，几天前被击毙的伊丽莎白走了出来，米拉库鲁让他原地复活。他嘲讽地告诉迪哥他们：“我要是奥利弗，我早就躲进炼狱岛了。”莫伊拉死后，布拉德顺利登上市长一位。此人虽然心狠手辣、阴险狡诈，但对这个城市却是心小志大、独步天下。只可惜跟了万恶之首斯莱德。之前绑架西亚的事情，斯莱德轻轻松松摆脱嫌疑，但这次和奥利弗撕破脸皮，无疑等于主动认罪。现在整个警局都在追查此人，以及他背后的那批米拉库鲁军队。罗伊现在还处于昏迷状态，希斯科他们的解药是迪哥2人唯一的希望。如今奥利弗和萨拉纷纷下落不明，小队完全是群龙无首的状态，他们不得不求助阿曼达。天眼会的情报方面神通广大，加上斯莱德有一支米拉库鲁军队，阿曼达再顽固也不可能拿百姓的命当儿戏。动用了全部资源后，很快查出了奥利弗的下落。他并没有前往炼狱，也没有离开星城，而是独自一个人躲在了备用地堡。这个地方除了他没有人知道。母亲的死完全可以避免，也完全有机会不跟斯莱德鱼死网破。只可惜自己5年前太过鲁莽，放弃了给斯莱德注射解药的机会。现在亲朋好友乃至整个城市都将面临危险，打架是不可能打得过的，借辈子都不可能啊！终结这场仇杀的办法，唯有杀身已成仁。那晚，斯莱德离开前说过一句话：只需再牺牲一个人，便可了结一切。奥利弗感觉这个人就是自己，这才决定逆来顺受，主动投降。而家里这边更是难搞，伊丽莎白准备赶尽杀绝，不但要把奎因豪宅回收，就连西亚的夜店也全都要拿走。凡是跟奎因集团沾边的东西，通通不允许他们使用。一个在星城只手遮天的世家，一夜之间衰落萧条，沃特也是无能为力，没了工作，没了家。西亚打算今晚就远离星城，找个地方从零开始。这是奥利弗想要的结果，因为他今天就准备去结束一切。黄昏，奥利弗独自前往了码头，一支麻醉剂突然射进他颈部。再醒来，眼前并不是斯莱德，是迪哥，而迪哥身后站着的是劳柔。斯莱德早已捅破了奥利弗的秘密，相比自己，奥利弗跟汤米更加亲密。眼前的男人保护了城市，却没保护住自己的兄弟和母亲。劳柔自然不是闲得蛋疼过来抒情的。几个月前，他就怀疑布拉德就是骷髅男，只可惜对方技高一筹，自己玩不过人家。但他从来没有放弃过这个想法，直到1天前，劳柔说服了昆汀，在他们的合作下黑入了布拉德的私人电脑。布拉德作为新任市长，电脑上干干净净，全部都是政策批案，唯独一份演讲稿引起了劳柔的怀疑，内容是关于哀悼莫伊拉的，疑点是落款时间，稿件编辑为事发1天前，明显早就知道这桩惨案会发生，也证明了布拉德在与斯莱德合作。听完劳柔的话，奥利弗心底升起一股怒火，亏自己还把布拉德当成朋友，他居然为了成为市长不计后果。眼下这个局面已经不是私人恩怨了，若绿箭侠再不出手，星城迟早要完。奥利弗当晚参加了布拉德的庆功宴，没有暗话，直奔主题。就连布拉德也是刚刚知道奥利弗就是绿箭侠。斯莱德承诺会让布拉德接管这个城市，还会让他按照心中期望去打造星城。在奥利弗看，这些都是屁话，布拉德不过是一枚棋子，随时可弃。悲哀的是，布拉德还没有这个觉悟。迪哥和费利西蒂也得到了点线索，斯莱德的大军今晚将进攻星城，而且个个服用了米拉库罗。地下深处，布拉德领导了这支军队，硬刚肯定打不过，唯有炸毁结构，活埋整支军队。迪哥成功安放了炸弹，奥利弗不巧被放哨的马仔发现。强化马仔不仅战斗力强的一匹，身上还感觉不到疼痛，靠着一手蛮力克制了奥利弗所有的格斗技巧。还是劳柔偷摸跟来，吸引了一下强化马仔的注意力，奥利弗这才有机会脱身，拉着劳柔跑到穷途末路，望着远处走来的10几个强化马仔，奥利弗一支爆炸剑把自己关进死胡同。迪哥这边正准备引爆炸弹，低配女丧钟伊丽莎白上来就是一招笨驴踢腿。随着女丧钟的出手，遍布星城各地的强化马仔纷纷行动，这其中就包含了警局以及西亚所在的车站，更有一批多达几十人的米拉库鲁士兵浩浩荡荡地前往了星城。迪哥这边已经是生死肉搏，现在的伊丽莎白有了米拉库鲁的加持，直接把迪哥按在地上洗刷刷呀。只见一阵远光灯突然逼近，费利西蒂一脚油门，伊丽莎白硬是滚出10几米远，再起身一看，身后只剩一团尾气。警局这边也好不到哪儿去，昆汀同样没有还手之力。米拉库鲁强化马仔，此处简称米仔，
一般的配枪根本伤不到米仔，还是昆汀豁出老命往对方身上送了3颗惊雷，一顿天塌地陷才解决到了一名米仔。整个城市已经炸了锅了，身为市长的布拉德还得自导自演，安抚大家说这只是普通罪犯。与此同时，奥利弗从废墟中爬了出来，连呼数声 Laura 才得到回应。两人被废尸隔离，不巧的是弓箭还掉在了 Laura 那头，奥利弗只能隔墙直到 Laura 用弓，利用最后一支爆炸箭逃出升天。还是熟悉的那套教程，幸好关键时刻 Laura 没有拉胯，稳稳的一箭救了两人。而最惨的莫过于车站里面都是平头老百姓，没有任何反抗的机会。米仔还专挑西亚欺负，突然2支黑箭破空划出，亲爹赶到，动谁都不能动他的女儿啊！与此同时，市里早就已经战火四起，起码有50个米仔在城市里肆意破坏，阻止一个都难，合体50个呀！好消息是，星辰绅士已经成功研制了解药，已经派了一名员工在驱车赶来的路上。我想肯定会有人问，闪电侠在哪儿啊？白瑞这会儿还正处于昏迷状态呢，快递员还没到站就遭到袭击，奥利弗只能亲自去中转站取件，这一切都被全程窃听。坐在电脑前的斯莱德忍不住笑出了声。罗罗这边朝警局一路狂奔，屁股后面就跟着一个米仔猛男，胡同里伸出一只纤细的手，正是 Sarah。而警局已经集结了全部警员，局长已经在袭击中阵亡，队长又没有权力支配更高武力。昆汀严肃地表示，这起战争是市长挑起来的，不管队长乐不乐意，现在唯一的帮手就是绿箭侠。这想法得到了全部人的赞同，而且队长出于信任，把决策权交给了昆汀。此刻，昆汀代表的是星城警员唯一的指挥官，第一时间就是给绿箭侠打电话商量对策。不管怎么样，都得先拿到解药再说。这一路上少不了有米仔的骚扰，毕竟他们的位置被斯莱德摸得透透的。西亚则是一路玩着躲猫猫，就算马尔科姆救了他也不想认这个爹。马尔科姆的名声属实太臭，但他这趟是专门为了女儿，不添加任何杂念，完全出于父爱。在明知自己不是对手的情况下，拼了老命保护女儿，硬生生靠肉搏干趴了一名米仔。随着米仔们的大肆破坏，场面已经脱离了布拉德的控制，这和他想象的根本不一样。米仔们指认丧钟，照这样下去，星城最后肯定是一片废墟，自己就没有机会去治理百姓、改善城市了。秉持着自己的原则，布拉德找斯莱德讨个说法，什么时候一颗棋子也敢在自己面前大声喧哗了？斯莱德做的这所有事儿，只是为了报复奥利弗，仅此而已啊！布拉德肠子都悔青了。奥利弗3人一路走到了高架桥，赶了一路还是晚了一步，现场只剩快递员的遗物，研发的解药也变成了别人的 dude。奥利弗是勃然大怒，心情仍然是大悟。斯莱德的倘来之物心中有数，已经定胜负。此时此刻，布拉德已经盘算起了自己的小计划，没了解药，这次必输无疑。而且昏迷的罗伊还在地堡里，得想办法把他救出来。这种绝境谁都没想到，奥利弗感觉自己辜负了这个城市，辜负了所有为自己牺牲的人，但费利西蒂却未曾这么想过。他对奥利弗充满了信心，费利西蒂没有多余的 talk， 过去就是一个大大的 hug。 没一会儿，布拉德就主动打来了电话，他已经从斯莱德手里偷走了解药，打算直接交给奥利弗。他现在算是知道斯莱德有多渣了，自己好歹是星城市长，必须要和绿箭侠并肩作战。与此同时，昆汀开车直奔女儿们，多处民宅着火，Sarah 早已冲进火海拯救百姓，金丝雀的名声也在人群中打响。很快，迪哥把罗伊接了过来，由费利西蒂照看。奥利弗跟迪哥一同前往了市政厅。此时的布拉德已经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。从一开始，他的初衷只有一个，帮助这个城市走向正途。为达到目的，他走了很多歪路。斯莱德曾说过，只需再牺牲一个人便可了结一切。布拉德告诉奥利弗，这个人不是你，一定是你的心爱之人。这个话题难住奥利弗了，他到底爱的是谁呀？是 Sarah 还是 Laura 还是费利西蒂还是海伦娜还是麦肯纳还是……奥利弗前脚刚拿走解药，伊丽莎白就来到了市长办公室，奉斯莱德之命刺杀布拉德。临终前，布拉德说的话都是他爱这座城市。拿到解药后，奥利弗第一时间就是想给罗伊注射，可他不确定这解药是否有用，反正自己是下不去手。而城外出现了新的风暴，一大批武装部队包围了星城的所有出口，但他们不是来支援的，显然军方是打算牺牲这座城市。接到兰斯的电话后，奥利弗第一个想法就是阿曼达。天眼会不能让任何米拉库鲁改造人走出这座城市，宁可错杀1000也不能放过一个。现在正有一架装有6枚大型空爆弹的轰炸机飞往星城，火力足以把星城夷为平地，城里57万6000多个无辜百姓都将陨落。
这就是天眼会的办事手段。念及旧情，阿曼达给了奥利弗一个时间，天亮前若没有解决丧钟军队，星城将不复存在。闻听此言，奥利弗二话不说给罗伊扎了一针。也许是因为体内蛇毒还未退去，罗伊并没有醒来，随之而来的是大批迷仔直攻塔楼。罗伊腾的一下站了起来，还没有来得及装逼，被迷仔一拳撂倒。现在他和普通人无异，奥利弗架起缆绳，带着伙计们迅速退场。下一秒，乘坐武志的莱拉一个他娘的意大利炮，直接把塔楼轰成了渣。楼下的迪哥乐开了花，地堡基本宣告报废，只能尽可能的打造注射舰。警局这边警员也所剩不多，而萨拉的帮手终于赶到了星城。二姐妮萨随之带来了一群联盟的刺客，萨拉付出的代价就是回归联盟。根据妮萨的情报，斯莱德等人目前在奎因集团内部躲着。奥利弗拿出了提前为罗伊准备的礼物，极致奢华私人定制红箭眼罩一发。出发前，罗伊通过电话确认了西亚的平安。很快，奥利弗他们冲上了奎因集团，每件都带有解药，专门对付迷仔。斯莱德趁乱逃走卖队友，几秒后，伊丽莎白死在了妮萨手里。警局里的 Laura 被迷仔绑架，斯莱德的人也全员退到了隧道里。他自然知道阿曼达的计划，刚好借阿曼达的手抹平星城。昆汀更在乎的是 Laura 的安全，他希望绿箭侠能拾起旧习，手下留情只会让更多的人牺牲。隧道大战是在所难免了。奥利弗把费利西蒂藏在家，斯莱德以为他爱的是 Laura， 所以抓了 Laura， 实际上他心里最爱的是费利西蒂。斯莱德抓错人了，在靠近费利西蒂的时候，奥利弗轻声地说了一句：“你懂的。”两军在隧道中狭路相逢，人手配备了解药，最大可能压制对方的米拉库鲁。迪哥这边则是带着莱拉直奔天眼会，放出了死射和一众罪犯，只有阻止阿曼达才能为奥利弗争取时间。在导弹发射前持枪对峙，莱拉顶着叛国罪的压力，陪着丈夫对抗阿曼达。而隧道这边的迷仔清理的差不多了，斯莱德却不慌不忙地给奥利弗打了个电话，因为费利西蒂和 Laura 都在他手里。很久之前他就在奎因豪宅布满摄像头，刚刚奥利弗和费利西蒂的对话他自然都知道。现在刀架在费利西蒂脖子上，奥利弗只能选择缴械投降，又是2选1。估计重施这招，斯莱德是屡试不爽。越是看到奥利弗的爱人还活着，他就越思念小东。倘若当初奥利弗有实力有胆量去为小东而战，今天都会截然不同。疯狂的渴望让斯莱德的大脑癫狂，有时候仇恨真的会蒙蔽一个人的心智，不管他有多强大。奥利弗对着费利西蒂就是一句你懂的。费利西蒂掏出兜里的解药，直接注入了斯莱德体内，这是他们唯一可以接触到斯莱德的机会。奥利弗正是利用摄像头误导了斯莱德，现在到了他们兄弟二人了结恩怨的时候。没有了米拉库鲁，他们不分上下，打败斯莱德的唯一办法就是杀掉他。5年前的错，奥利弗不会再犯第2次。即便斯莱德害死自己很多朋友和家人，奥利弗依旧选择留他一命，不让自己成为杀人犯。在打赢斯莱德的那一刻，奥利弗就拨通了阿曼达的电话，阿曼达取消了爆炸，一切都结束了。战后，萨拉选择前往南达尔巴特，把属于金丝雀的夹克送给了姐姐。就在萨拉乘船离开之后，昆汀一口老血喷出。之前他被迷仔重击，一直带着重伤迎战，而一直等待罗伊的西亚不小心看到了罗伊的弓箭，他没想到连男朋友都在欺骗自己，留下一张纸条便离开了行程。这次他要留在马尔科姆身边，不论如何都不能让自己这么软弱下去，他要变强，只有父亲能做到这一点。看完纸条的罗伊早已老泪纵横。千里外的炼狱岛，奥利弗选择把斯莱德关押在此，比起杀掉斯莱德所需要的勇气，让他活着所需要的勇气更大。也是他让奥利弗成为了一个实打实的英雄，与斯莱德的恩怨就此一笔勾销。这是他们兄弟情开始的地方，今天也将在这里结束。战斗随着小队的欢声笑语画下帷幕，而绿箭侠的故事还没有结束。我是瓜皮儿，下期见。